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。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。連結在簡介裏。Dyson HS01 是一款受歡迎的美髮工具，但如果想保持其最佳性能，定期維護是必不可少的。首先，定期檢查機器的濾網。要清潔濾網，輕輕擦下並用清水沖洗，確保不殘留任何污垢。等濾網完全乾透後再安裝回去，這樣不僅能保持吸力，仲可以延長機器的壽命。其次，注意機器的外殼和配件。如果發現有髒污或油脂，建議用乾淨的濕布輕輕擦拭，避免使用任何化學清潔劑，以免損壞外殼。除了定期清潔，還要定期檢查機器的電線和插頭，確保沒有磨損或損壞的情況。如發現問題，請立即聯絡專業維修服務，以避免任何安全隱患。如果你的 Dyson HS01 出現任何故障，或者你不確定如何進行維護，歡迎利用我們的免費診斷服務。我們的專業技術人員會幫你檢查機器，給予專業建議。如需進一步維修，我們提供上門取件和送件服務，方便快捷，讓你無需擔心。維修前，我們會給予清晰的報價，確保你對維修費用有充分的了解，無需擔心隱藏費用的問題。最後，定期的維護和檢查可以幫助你保持 Dyson HS01 的最佳性能，延長使用壽命。記住，良好的保養是讓你的美髮工具長久如新的關鍵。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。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。連結在簡介裏。